里面是我们手指进去是2指紧，现在麻醉它有点松，等你醒过来就是1指半了啊，效果很好，很漂亮。今天这位姐妹呢，她是从外地过来的，顺产了2个孩子，检查的时候是4指还要松的一个状态，而且她有前臂的膨出，一咳嗽、打喷嚏就有漏尿的这个情况。我们给她做的这个术式呢，是前臂的3D 生物束带置入术加上紧缩术，术后做到了1指半的一个状态。